刘维元的英文教室长句破解篇第二集啊，现在有九个 YouTube 频道，看到帮我订阅一下。那看如果看过第一集的话，大概就知道这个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们选出来一些长的句子，那我们要怎么去看这个长的句子，有什么方法？那我这边就是讲一些方法啊，因为很多人可能看长句，他没有找到一些关键的方法。所以看起来就很累，看到后面望到前面啊，就看起来很累。那我们就是用一些系统性的啊、逻辑性的还有文法性的一些技巧啊来破解，然后这样的话你以后碰到长句子你就知道怎么去对付它啊，以及你写句子的时候也可以写长一点啊。那个这一篇呢，第二集呢，你看94个字，多少字啊，快100个字，一个句子啊，不是两个句子啊，不是一段话，一个句子。它的出处叫奥巴马的啊就职演说啊，因为那奥巴马他本来当总统之前他是宪法学的教授，所以他这个文字功力也比较高。那文字功力越高的人，他这个啊句子有时候就写的比较典雅啊，用字什么也难一点，然后句子也长一点啊。那像那个川普的啊就职演说就可能简单一点啊，就每一个人不一样。像我们这个写中文嘛，这个大学教授写的文章啊，就比较啊，这个比较困难一点啊，句子结构复杂一点啊，一般人读者投诉啊什么就写的比较简单啊，这个意思啊，这个句子很长啊，那句子我们把这边啊一次可以看完啊，那你不妨先把定格一下，每一集都一样啊。这个在我这个说明它的一些技巧之前呢啊，你可以先定格，你自己先看，自己先温习一下。啊，预热一下，你先看一下，啊，你看能不能看得懂啊？你定格嘛，你看你1分钟、2分钟、5分钟、8分钟都可以，啊，你看能不能看得懂啊？如果你都看得懂，佩服你，很厉害，你比我俩厉害。那如果看不懂呢？啊，真的看不懂，那么你就那个待会看我怎么去解释它的一些技巧。好，如果你看了一知半解，我们来待会来看我讲的印证一下。94个字啊，我们先念一遍。We're shaped by every language and culture, drawn from every end of this earth, and because we have tasted the bitter swell of civil war and segregation, and emerged from that dark chapter stronger and more united, we cannot help but believe that the old hatreds shall someday pass, that the lines of tribe shall soon dissolve.That as the world grows smaller, the oncoming humanity shall reveal itself, and that America must play its role in ushering in a new era of peace. 啊，就是累死了，94个字怎么看呢？可是没办法，那你除非说英文，你永远去看童话故事啊，很简单的，那没关系啊。可是你有时候你就是看到一些比较难的。啊，报章杂志一般还好啦，但有时候也会长一点。那有时候你会看到这个啊，比较那个啊艰深一点的，那怎么办呢？他就是会碰到。如果碰不到，我们就不用讲这个视频了。他真的会碰到啊啊！所以我们这个你每一集看啊，前面几集你看啊，觉得很累啊，但是慢慢看啊。如果你这个有这个想要把英文学好的企图心，想要克服一些问题，长句子的这个企图心啊，你就慢慢看下去，那一回生二回熟，你会越来越了解。那我们来看看怎么破解啊，这94个字的一个句子。好，看过第一集就知道啊，就是第一个，我们把这个黑色的字啊变成蓝色的字啊，就好看一点啊，有点彩色好看一点啊。第二个呢，就是绿色的字呢是主要的动词。黑色的字呢是子句次要的动词啊，文法上它不是主要的动词啊，动词有分那个主要的动词跟次要的动词啊，次要动词就是有那个我们叫子句啊，所以主要动词是主句，所以因为它句子很长嘛，如果你写7、8个字、10个字，它可能就是一个句子，也同时就是一个主句啊，句子长以后它必须要分嘛。啊，叫人要分啊，头啊、手啊、脚啊、肚子啊，要分
啊，这它分为主句跟子句啊，通常是主句比较少嘛，那子句可以多嘛，因为句子长嘛，子句可能五个、六个、七个、八个，法律文件搞不好子句给你搞个十几个、二十个，哇，一个句子有一百多个字啊！我曾经看过一个法律文件，一个句子有五六百个字的，哇，怎么看累死了啊！但是没关系，我们了解那个它的文法结构，我们就好破解啊。那红色的字呢，啊，就是关键。啊，就是他为什么可以把这些句写很长啊？通常用连接词啊，啊，用那个关系代名词啊，用那个啊，这个不定词啊，或者是那个，或者是那个啊，现在分词啊，啊，过去分词那个片语带出来，方法很多了啊，大概这个意思啊。那当然了，这边提到我第一集也提到啊，如果你有看到的话，你就知道，就是分号，分号也是像。等同于连接词，好，英文的连接词呢，可以连接啊两个主句，也可以连接两个子句，也可以连接两个名词，就 and or but for yet 这些。好，那这个分号就相当于连接词，但是呢，这比较麻烦一点了 啊。这个先讲个这个概念，但是一下听不懂没关系。但连接词呢，它有两种，一种叫对等连接词，一种叫从属连接词啊。那对等连接词就可以连接两个主句啊，那从属连接词呢，那很多啊，那字很多啊，啊，这种连接词啊，连接字了啊，那它就是只能连接那个子句啊，那一下不要讲那么多，不然你受不了。我们看什么意思呢 ？We're shape 啊，我们被塑造啊，它真正的动词是 shape 啊，但是它是这个过去分词，表示被动，所以我们两个都标出来。啊，我们被塑造，我们被塑造，被什么？被很多的，被每一种，被很多的啊！因为那个美国呢，大熔炉，这个很多语言都有啊。我们被每一种语言还有文化啊所塑造，美国嘛，大熔炉嘛啊。那这个语言文化的 drum 是被从哪里那个啊产生出来呢？啊，从这个地球上。Every end， 每个地方，每一个这个 end 就是这个尾巴了，每一个就是每一个地方的意思啊，啊，所以这个动词。然后呢，你看它这个分号就等于是连接词啊，这个 end 也是连接词啊。然后因为呢，我们被。We have tested， 这不是背了啊，就是我们曾经啊，这个是用那个现在完成时表示啊，已经发生过了。我们啊，已经曾经呢尝过很多的 swill， 就是喝水的意思了。我们就尝过很多啊，喝过很多痛苦之水啊，这个意思啊。经过呢，就是为什么尝过很多那个痛苦的这个滋味呢？啊，因为有内战 civil war， 还有这个。种族隔离，那以前的黑人不能跟白人在一起啊！你说白人餐厅里面突然来一个黑人，那白人不高兴啊，马上把他赶出去啊，叫老板赶出去啊！啊，所以以前是这样，那现在好一点，但是还是有啊。那因为呢 ，because， 那 because 呢，它也是连接词，可是它为什么它连接词后面不是这个？主要的动词不是这种绿色的字呢，因为它叫做从属连接词，它是连接子句的啊。如果是 and or but 啊，这种就比较可以接那个啊，接那个主句的啊。所以这边是绿色的字，它是啊次要的动词啊。那你说这个主要动词、次要动词要分得清楚有什么用？慢慢以后你就知道还是有用，因为文法上还要做个区分，因为主要的动作是这个。其他只是做一个辅助的说明啊，是一个补语啊，这个意思。所以我们重点它主要的句子的意思是在绿色的字啊。那因为我们曾经啊受过这个内战的那个南北战争，还有这个种族隔离啊，受到这个煎熬，然后呢 emerge， 然后我们呢从 emerge 出现啊，从这个很多那个黑暗的诗篇当中啊出现啊，就是那历史上发生的事情，但是然后我们变得越来越强，也变得更越来越团结啊，所以这个也是啊，因为它 and 啊连接词，前面是啊次要动词，它连接也是连接次要啊，如果前面是主要动词，也可以连接主要动词啊，因为 because 它是从属连接词。
它是连接子句，那真正的主句呢啊是在这里，主要动在这里。然后我们 we cannot help 啊，我们不禁去相信啊，去相信，然后呢相信 that 啊，那个 that 呢啊，它是啊，它也是一个连接词，但它也是从属连接词，它也是连接子句，所以后面就用黑色的啊，这是次要的动词。好，那你说听到这边你觉得很累，就是说主要的句子连接词，主要的动词呢，它连接词可以用什么 and or but for yet 啊，这些呢就是主要的，可以连接主要的主句。那可是你看到哪些字呢，它就是次要的，它就是子句啊，它就是不是主要的动词。那像哪些呢 ？THAT that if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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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ether when 啊，就很多 because since 啊这些东西啊。那我们不禁相信呢啊，这个啊一些古老的仇恨啊，有朝一日上帝会灰飞烟灭啊，会消除会消失。啊，这个 that 也是两个对等的啊 ，that 我们也相信，我们相信 that 啊，这个是接子句的，所以子句后面是次要动词。然后呢，我们也相信 lines of tribe 啊，就是各种的 line， 说它线条，这各种的意思啊，各种的这个啊族群啊，族群他们之间的啊各种的歧义啊，各种路线呢 啊终将会消除啊，因为这是子句嘛，所以黑色的字啊，次要的动词。又来一个 that 啊，就是当这个世界呢 grows 啊，这 as 呢，它这个它也是那个啊，也是那个从属的连接词，所以后面也是次要的动词，用黑色啊。就是当这个世界越来越小啊，因为通信发达嘛，那我们这个普遍的这个人性呢，终将要 reveal 会出现啊 ，and that。又来一个，还是子句。那美国呢？啊，将会扮演什么角色呢 ？Ushering 就是引导、引入，就像我们以前那个戏院啊，乌漆嘛黑啊，你进去你看不到座位的号码，你那个票根拿不到，就有个代位小姐，那个 Usher， 那就是代位小姐拿个手电筒。那动词就是带入座啊，对号入座啊，这边就带领进入一个和平的新的纪元啊，新的时代啊，大概这个意思啊。那我们这个重点到。不是在这个解释它的意思，而是在说我们在告诉大家怎么样用哪些技巧可以把句子写得很长啊。那当然我刚才那个意思，如果你没有听懂的话，你可以回放一下啊，那个你就可以听一遍听两遍，你可以了解意思。所以呢这个句子呢，我们最主要的重点是红色的字啊，它用这个分号啊，分号就等同于连接词啊，连接词啊，也可以是对等的，也可以是从属。那对等就是可以连接两个主句啊，从属连接词就后面都是子句啊。然后用 and because， 你看又用 and 啊，还有一个分号，然后还用这个 but， 还用 that 啊。that 就是它也可以是关系代名词，也可以是连接词，那不一定。如果它前面是一个人的话啊，那或者一个物，那它就是一个关系代名词。但如果说它前面不是人或物，而是说它只是哎这个啊，就是说我比如说这边我们相信啊，相信什么东西呢啊，后面就讲一堆话，那个叫子句啊，那就是啊叫做从属连接词，那它后面就是跟子句，所以一般 that 后面跟子句啊，所以它用一个 that， 两个 that， 三个四个，用四个 that 啊，所以就是。对，你慢慢看了我们这个视频就慢慢了解它的精髓，就是你看它句子能够写94个字啊，它就是用这个红色字啊，用这 and because and but that 啊，但你一下子不熟没关系啊，但是你慢慢看多了，所以你以后就会学到这些，因为每一集的花招都不一样了，因为每一集介绍句子它的用的技巧都不
不一样啊，当然是在一个大范围一个规则里面啊，再多也就是那么多啊，可是武器还是不少，所以你每次啊这边偷学那边偷学啊，学到最后或者这边一下搞不懂，一下一边可能又出现就搞懂了，那你看多了以后你就搞懂，你句子就可以写上啊，可以用 and or but that 啊，就可以把句子写得很长啊。那所以我们先讲到这边啊，那你可以回放，看不懂或回放啊，再看不懂，我们后面还有第三集、第四集啊，继续看，啊，看久了你就门道就看得出来，啊，那我现在有九个 YouTube 视频啊，这个是长句破解篇啊，其他都有一些相关的，啊，对大家学英文都会有帮助啊，当然常识宝典就不是英文，就是长知识的东西，啊，这集讲到这里。